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S 行者。本周带大家来到屏东农科园区观赏水族动物展示厅。入口位于长治乡园西一路，行走距离约1公里，享受时间约1小时。此处不仅有领先全球观赏鱼养育技术，更可欣赏到种类繁多的珍稀鱼虾物种，提供水族展示空间，让观赏鱼产业有序发展。户外空间更是精彩万分，彼此较劲。国道3号旁 PAVP 大招牌引人注目，草间弥生南瓜及户外鱼雕塑独一无二。门票仅50元，却能享受以上所述一切，还不赶紧手刀到屏东冲一波？又是一处艺术观赏、探究观光渔业的好展馆，就让行者带着大家一起旅行去吧！草间弥生让我心中所有梦想飞向天空。2013年制作，这是位于在观赏水族展示厅前的2幅的创作，是由日本知名创作家草间弥生所创作。欢迎莅临观赏水族动物展示厅，农科园区亚太水族中心观赏鱼展示厅 PAVP， 这是我们一进入口处的观景墙。墙上有许多有关于海洋艺术的创作哦。馆区内设计了不同形式的水族缸，这是夜晚会发光的荧光鱼，有3个水族箱，相当的鲜艳，感觉起来好像夜晚天空中的星星一般哦。非洲雌鲷天性慈爱，会保护幼鱼，是观赏鱼的大宗，台湾早期的发展观赏鱼的主力哦。神仙鱼原产于亚马逊河流域，外观体侧背脊及尾鳍延长脱翼，泳姿悠闲而得名。哇，这个很酷！弱电鱼，身体会释放微弱的电流来感应定位。这种鱼呢，因为有特别的外观及奇特的行为模式，是很受欢迎的观赏鱼。肺鱼，又称盾吻。澳洲肺鱼因鳞片大又明显，在外观上与其他肺鱼明显差异，市场珍稀度最高。它是一种珍贵的古生物。这是独立于水缸之外的特殊区域，种植的不同种类的珊瑚，感觉好像海洋的森林一般。离开了鱼缸区，来到了虾。黄金米虾为5型虾之黄色品系，有黄金般的光泽，广受观赏水族爱好者的欢迎。金刚虾是由水晶虾跟白虾进行反交而来，其中翘楚的黑金刚水晶虾是我国水族玩家自行改良研发的新品系哦。鲤科鱼类种类超过1400多种，是观赏鱼产业当中相当大的一个族群。而眼前的这个就是我们具备有招财纳福所谓的风水鱼，也就是我们的龙鲤。中华后最早出现的时间可回溯至奥陶纪，
因此被誉为活化属。现存的后类仅存3属4种，是相当稀有的鱼类。这里有一个特别的小丑鱼展区，展出各种不一样的小丑鱼。这个是达芬奇，这是一种小丑鱼纹路变异的，经由反复选滤而来，身体任何一侧的3个条纹互相连接融合的情况，就可以称呼作是达芬奇。这一区是我们的视听中心区，大家可以在这边坐着观赏我们院区所提供的海洋鱼类的影片哦。墙壁上呢吊着许多国小学童所画的海洋生物的图案，搭配着灯光，在这边呢，如果走累了，还可以到这边来买个饮料，吃个茶叶蛋哦。